好，现在啊，趁豆哥还没有上车之前呢，其实我们这次很有心，我们时尚团队为了要庆祝他勇夺金马奖最佳男配角，我们有帮他准备一个惊喜的小庆功宴，就是待会我们要去的那个店家装档上面，这个店是假的店，给他个 surprise 这样子，就是要穴到他这个老虎，所以我们待会就要演一场戏这样子，但是很怕他发现。对，好，听说我们现在出现小状况。就是我们精心挑了一个店，然后这店呢，就是是个非常日式的，是，就是那里面，对，它反正它是个日文，它是那里的意思。我知道什么那里那里什么什么 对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真的找不到那个店，然后他们下午其实已经出发去四处搜寻这个店家，然后找不到，然后老板好像也很忙，没有接到电话。我们等一下就真的来找他。好。那可以跟大家解释为什么你的脸稍微有点情绪吗？也没有情绪，我脸一直都长这样子。你刚好一上车，他没录，后来就可以看到你一听到说，哈，你们刚去了没有拍？那你们在干嘛？因为我蛮意外，说他们去了一家，我一本书都已经看完一半了。哎，我讲真的，那他们真的找不到。因为沈哥就是，你看他刚右转，现在又右转，你看他现在自己也不知道要去哪里。哎，这就是那个什么店哎？什么店？什么店？哎，青草茶。你来过？这旁边就是那个啊，那个啊，小爱的店啊，什么意思啦？日本正式酒厂啊，小爱的他就高雄的小愛，他台南的店，台南店在这里，他每次晚台南都找他，每天晚上会专程为了我。什么意思？那我们要怎么找？啊，不然你进去问小爱好了啦。我已经跟小爱讲好了。讲好了。是，我们现在不是来小爱店，这个店呢，就是我们之前拍过高雄的那个再生酒厂。哦，就是很好吃的那个牛肠嘛，内脏烧肉。知道。他今天为了我而开，去为了你而上台北。在晚上的时候，我们这再说。好，那没关系。高雄哎，这是台南，这也是他的店啊。问他，他晚上为了我而开啊。这不是重点，我没有要问他的，我要那里面人在哪里，你去问去找。对啊，我们锒铛不是说要吃面店吗？对啊，说面店啊，可是他们现在找不到啊。不是，是不是我们你们找不到？对，所以那你去问嘛，找他的店嘛。你们想爱他店看看好了。怎么这么巧啊？隔壁问隔壁人就好啦，小男人。对，哎，你好，那你知道有个面店叫做那里面，就是吃日式沾面的店啊？我知道。你知道？这很远吧？这附近？在新美街。另外一条街。沈哥，车开走。那不然你继续问小爱有没有车载我们去？没有，小爱他还没到这边，现在在台，他还在高雄。你去敲门敲敲看啊。他在高雄，他晚上才，你们听不懂国语。他在高雄晚上才会上来找我。就敲敲看呗，你就敲看门呗。啊，就没人呗，不可能有人，就没人啊。而且他们店本来就比较晚才营业啊。对，哎，有人呢。哎，怎么开？我跟你讲，什么意思啊？有人啊！你不要那么夸张。只敲了会开？他们有人在吗？有啊，有人在。什么意思啊？来报名啊！敲门，你死不敲，还要问隔壁，问隔壁，问的屁丢，还跟你讲说在另外一边。你跟骂新平是假骂，对，对啊，他们今天早上那个店，然后骂他们，他们就是今天就是要来吃，假装，根本没有那泥，没有那泥，我正在上午做功课，我说那个沾面大概怎么样，没有那泥，没有，所以我们今天是什么东西啊？而且昨天你在车上跟他们联络的时候，他们也都知道今天是要来吃，早就跟小这个，我把我们乱弄寄给他，哎，太感人了吧。哭出来！不行！请转！耶！请客啦，纳豆，请客啦！我好感动啊！我在饭店房间看完半本书，想说怎么还没拍完，没想到你们是准备给我 surprise。而且这间店啊，对我来说很有意义哦。是吗？你上次是喝醉，根本没有介绍你。是老板太热情的啦。这间内脏烧烤啊，保证一吃你就回不去了。再加上台南店有女考生镇守，其他关门的就扎你。干杯！我们终于加入了新的主持人。欢迎收看《时尚玩家》小月夜开播。我讲真的。我就是让玩家大概还没一年的时间，但是我吃过所有店里面，我最爱的就是这个店，因为
这个店我们之前有讲过，就是说他们对于那个食材的这么去找云彰牧场，然后是他们要搭配配合这样的养殖方式出来的内脏可以这么好吃，只有他们做到，全台湾没有任何人做到，所以拜托你们来一定要试试看台南再生牛场或是高雄，对不对？是，其实应该要先生牛肉要先吃的，这个生牛肉是漂亮吧？莱姆，你看这边莱姆先拿起来，莱姆几折，然后先生牛肉，然后一起嘛哦。但是偏向是因为日本人他们有鉴定过云彰牧场牛肉是新鲜的，所以他们内脏可以直接这样处理。要炒来吃啊！哎，我觉得它的味道很鲜啊，加上蛋黄的那个浓稠感，配上洋葱，你知道吗？很妙哎。就是说，其实它的蛋黄是增加它的滑口度而已，但是基本上这个牛，它必须要在一定时间之内杀的牛才可以有这种新鲜的感觉。我其实不太敢生吃牛肉了，但这盘完全没有我怕的腥味，拌上那个生蛋黄，吃起来超滑口。看起来你很喜欢嘛，一口都没有留给我。和牛大肠呢？啊，我有点好奇，因为我没有吃过牛大肠。你看光用肉眼看就已经感觉会很肥，会不会？这个爆油，可是爆好吃，油不腻。怎么样？你说嘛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有一种很香甜的那种甜度跑出来？所以它咬下去就是说很迷人的是外圈那一层，像是筋膜的皮，酥的那种感觉呢。然后里面这个你看是有脂肪，但是咬下去就是说它好像变成汤包的汤汁一样。哇，那个真的超好吃！云彰牧场一分熟牛肝，牛肝，你说最厉害的是不是？我。中华龙掌呀，你也要加杯啦，嘿啦，也要杯啊，啊，你也葱花嘞，加点水，加点葱花啦，啊，是葱花，加点水。哇，哦，太嫩了吧？这是干吗？哎，你看它里面它还是粉红色，但你吃下去完全，你完全不会有觉得你在吃生内脏的感觉嘞。它好嫩哦，哎，你会怪我。而且有时候鹅肝你吃太多你会腻，这个完全不会。没有吃过，真的假的？不愧是日本师傅认证过的女烤神，这个牛肝真的颠覆我的想象，厉害吧？而且内脏完全没有腌制，单纯烤完加上上面的香葱酱就好吃到不行。牛丸成也是，台湾只有这边才吃到这种顶级美味哦。这个真的会越吃越饿呢。没惊啦，也是有主食类的，不怕吃不饱，那却留点肚子给下面一位。锅，你看紧，我好像冷。有一句法国人说，法国谚语说 ，You are what you eat， 就是说他为什么讲英文？就我帮他翻译嘛。哦，就说你是一个，你是什么样的人，是你吃出来的。因为我们人是吃东西的人嘛。嗯。动物都是一样。今天如果你照云彰牧场那种，他们就我说我去吃什么东西，吃什么东西的时候，哦，出来自然会有一个好的味道。各位，你真的麻烦打破你们的迷思。你看起来这样很油，对不对？一点也不。牛大肠锅是我人生最喜欢的锅，最喜欢。那个脂肪吃下去竟然是甜的，搭配他们这个汤头，你就会觉得天衣无缝。就算你怕，好，你真的怕牛肠那样子，你会怕的话，你就喝它的汤。它这样控出来之后，那个汤也是好喝到一个极致。但是我在这边还是残忍的提醒一下，这个锅不是你们来都吃得到的，你们要报纳豆的名字才吃得到。这锅真的是要跪求老板赶快推出来卖，汤头实在是太厉害了，再加上和牛大肠那个入口即化的口感，小兄弟还没完呢，吃完就要煮炸脆呀，这样汤头啊才能完全吸在米粒里面啊。减肥明天再说啊，先给我来一碗。喜欢吧？内脏烧烤啊，这个只是名字听起来会啪啪的，但吃下去啊，只有人间美味四个字可以形容。来啦，好大，完全可以了解为什么变成你的爱店了，停不下来了。